是伫约翰福音吼，毋过咱为11开始，头前咱有缘爱大概讲一下吼。7日嘅头一日透早，天还未光，咱今日讲到抹大拉的玛利亚，伊就来到坟墓啊吼，看到迄个坟墓外口迄个大石头已经搬开，内面无看到尸体。 看不到耶稣的身体，伊就紧走转去，甲这件代志，甲彼得，甲另外一位耶稣的学生，咱认为是约翰啦吼，因为伫圣经讲主所听迄位。啊，彼得甲约翰就紧用走的，走去墓仔埔去看什么情形，无拍算去看，拢无看到耶稣 的尸体，啊，内面敢若剩白头、白身躯的布，因两个看无，毋知啥物代志，毋知发生啥物代志，无讲话就离开。这已经到第10集，接下来就进入咱今日的经文。伊讲独独玛利亚徛伫墓外口伫看，玛利亚无爱离开，伊伫 墓仔埔外口伫哭，各位兄弟，咱来去思考玛利亚是啥物款的心情？伫透早，搁偌济透早，伫主日透早，伊就去坟墓，要去找耶稣的身躯，伊要创啥？各位兄弟，伊想要创啥？因为伊知影耶稣埋葬的时候是介匆忙。 哦，伊想要去甲抹油，想要去甲处理伊的身躯、伊的尸体。这个福音人拢无去思考，中东的坟墓，毋是咱即马想象是乌土较乌青入面，伊是一个山壁，哦是乌环的入面，哦山壁挖个洞是横的进去，哦啊外口就会塞一个大石头，哦。 封住坟墓口，迄是伊无法度塞会开的，吼。所以你这介重要哈，很重要的一个想法，就是这个妇人玛利亚，伊要去想要好好款待主耶稣的身体，啊，毋过伊无去思考，这是无法度一个人会当塞好开的。你知道他在想什么吗？哦，这个妇人 急着想要去坟墓，耶稣的坟墓，要处理耶稣的尸体。毋过伊竟然无去想到讲，这个大石头是伊无法度会当撒开的。好，来，各位兄弟，这介重要哈，这跟我等一下要讲的非常重要。伊在想什么回哈？他在想什么？他其实一心一意只想要亲近耶稣基督的身体，可是他没有想太多。结果他去发现，已经石头撒开啊，啊，毋过内面无尸体，拢无。吼，啊，伊的学生彼得甲约翰嘛来看过啊，无出声，嘛毋知要安怎处理，就离开啊。各位兄弟，你若是玛利亚，你认为耶稣的身躯即摆是伫对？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互人安那？ 偷光去嘛，吼，互人偷光去嘛，吼。啊，这已经发生遐久的代志啊！从逾越节星期6的傍晚，逾越节结束，其实可以出来了。毋过已经无日头啊，所以无人会出来。所以玛利亚当到主日星期天太阳出来，她马上出来，马上去坟墓。啊，毋过 你嘛唔知是什么时阵，这个耶稣的尸体不见了，是什么人摕去啊？所以真的，真正玛利亚敢若会当伫坟墓口坐在那边哭泣。这2个学生男人，看阿萨里，啊就无去，安那来等吼就回去了。玛利亚她没有放弃，不过靠咧，我头去看，坟墓里面有什么？ 2个穿白衫，
天使。阿姆哥玛利亚就问他，就那个他穿白色衣服的天使的问讲，你是在靠什么会？他回答说：这个我主的尸体不见了。看下这，你若是玛利亚，你伫蒙阿波，两个人穿白衫甲你问，你认为是什么人？你认为那个是什么？哈，刚刚没看到，现在有看到，两个穿白色衣服的人还问你，你在哭什么？你会认为是什么啦？模型啊，哈！玛利亚没有去想这个，她还回答说：我的哭，我的哭，我的啼哭是我找无主耶稣，我的主的身体。一个外头，伊即马看到主耶稣啊，跟我的主耶稣，伊认不出来，他看不出来。伊俩这一起什么会？好，他是园丁，甲问讲：你若甲我主的身躯搬走，拜托你甲我讲伫对。玛利亚在想什么？好，反正他看到的人，他都可以合理的解释，对吧？好，这两个要问他为什么哭啊？这个是园丁，好，他该做的事情、该讲的话、该问的问题，伊拢叫起工来做。啊，毋过才出一个代志，耶稣甲伊讲：玛利亚啊，这个园丁喊他的名字，刹那间。耶稣喊他玛利亚，玛利亚，玛利亚，他就哇登心啊，转过来，哇，我这个他写错了，他是人字旁的他哈。玛利亚转过身就喊这个园丁喊什么？拉波尼哈，拉波尼什么意思？圣经有下讲，拉波尼就是老师的意思哈。不过这可能要做一个解说哈。我即马要先讲两件代志，解说了后，咱等来讨论玛利亚。咱知影拉比嘛是老师，对不？咱知影嘛，犹太人的老师、教师或是受尊敬的人，拉比，好嘛是老师。其实伫犹太人的分类内面，吼，这个 Rab 或是 Rab， 哈，这个希伯来文的意思不是直接就等于是老师，哈，这是伟大的形容词，或是一个可尊敬的人名词，好。那他用这个 Rab 来称呼老师，教导者。那第二级就是后面加一个字尾，拉比，变成是我的可敬者，这样意思不？本来是可敬者，就我本来是老师，如果你拿给拉比，这个层级比较高，我的老师我的可敬者，那变成 Rabboni 伊的意思是我们的可敬者，相关呢，最尊敬的讲法，在亚述的时代，被称为拉波尼的不会超过7个，拉比很多，那可以有称作是拉波尼的人不多。保罗的老师就是拉波尼，保罗老师是谁？使徒行传不是有提到保罗的老师吗？我忽然忘记了，是叫什么？对，加马略啦，加马略啦，他的职称是那个拉波尼哈。好，先解决这个问题。玛利亚称伊是上悬的那个位置啊，拉波尼老师哈，这嘛是代表伊甲伊亲近的关系。耶稣马上讲，无得问我，因为我也未去见爸。耶稣说什么？不要拉住我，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。这个是一个难题哈，所以耶稣意思什么意思？不要碰我，我现在要怎么样？要去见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哦。等我上去，所以是不是也意思是说，等我已经上去见我的父以后，再下来，你才可以什么？拉我，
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啊？怪怪啊，不是啊，因为那照咱理解，耶稣跟我甲伊的学生到底偌久？几天？几天呐、40天以后，耶稣才怎么样？升天嘛。所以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不要拉住我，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。我刚刚一直讲，玛利亚天更天亮，一心一意是要干嘛？就是要拉住耶稣，不是吗？一心一意就是耶稣基督是伊心所可能上大一个目的还是目标，他要亲近耶稣，即便是尸体，他要去处理他的尸体。所以现在看到一个尸体活蹦乱跳的耶稣，他会不会想要去抱住他？不要拉住我，原文的意思不要缠住我，唔好搞定呢。好，现在不是时候。然后说一水之公，我还没有要升天，我不会跑掉了。好，我还没有要升天。因为这样才会跟阿表迄股连得起来。我也未要就天去见我的爸。你即马莫甲我救，你即马有一件重要代志要做，什么代志？啊啦，回去甲我的学生讲，回去告诉我的学生，我已经什么复活了，你见到我了。好，不是说意思不是讲你不要拉我，要等我上去下来再拉我，不是。然后说是讲。你今嘛的 first priority 不是跟我订这会，不要缠住我，不要担心，我们担心，我未走去，我未无去，我也未去，要安怎？我还没有要升天，那是40天以后的事情，虽然进步安尼讲，我也未要就天的，所以你今嘛有一个任务，你要回去甲这学生讲，你已经看到我，甲我交代你的代志，甲因讲，安尼有清楚无？好。这若拢解说了，咱要回来看玛利亚。好多我已经提醒各位兄弟，这个玛利亚，她一心一意是要看到耶稣，对不？是不是？啊，不过伊本来要看的耶稣是啥物货？是死去的耶稣，对不？好，各位兄弟，为什么？好，为什么玛利亚不认得耶稣？就是当伊伫蒙阿布的时阵，伊回头看到耶稣，伊甲当作是园丁，伊甲问讲：你是不是甲我老师、我的主人的尸体搬走了？为什么玛利亚认不出那个是耶稣？可能他复活以后已经改变形象了，对不？好，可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为什么当耶稣喊他玛利亚的时候，他却马上认出来他是耶稣？如果他是因为改变，如果那是因为改变形象，伊认不出耶稣，这是合理的。不过是安怎？当耶稣甲画玛利亚的时阵，伊马上会认定讲这个就是耶稣，伊叫伊拉波尼。为什么？声音哦。安尼敢合理？你们看到一个人脸已经不一样了，可是声音是，然后你们居然认定他就是伊的思考的模式无共款去啊！我要讲什么话？他怎么可能？玛利亚较有可能第一概看到就认为这个是耶稣，因为耶稣应该是安那死去的，是不是？耶稣应该是死去的，所以就算这个跟我的耶稣面容拢共款，玛利亚会认为这个是耶稣吗？伊会认为这个是啥？不行啊，不是，他可能会想说这个是双胞胎，还是一个长得很像耶稣的什么园丁，是不是？伫玛利亚的想法内面，绝对袂去认为讲这个徛伫面头前这个人的算讲伊的面容，他的容貌像耶稣，伊嘛袂认为这个是耶稣，可以同意吧？因为伫玛利亚伊的思考内面，耶稣是一个死人，
袂徛伫遐甲伊讲话，所以他不会有这一种选项，知无？可是各位兄弟，那个声音打破玛利亚原本思考的逻辑跟路径，所以他才可以认得说啊，这个是耶稣呢。各位兄弟，玛利亚是无简单的人物。我星期五的受难日的礼拜，我也是学玛利亚的经文。哦，虽然玛利亚的经文不会放在星期五受难日的礼拜，因为我要甲咱兄弟讲一个分享一件代志。玛利亚是一个无容易，她是一个非常特别跟对耶稣的人。玛利亚比所有耶稣的学生更加了解耶稣。玛利亚比任何跟随耶稣基督的人更了解耶稣在做什么。伊在讲耶稣在讲的，耶稣在做的，耶稣讲伊要死要搁活。玛利亚是比其他的人听得更进去，听更加清楚，虽然无法度了解。刚刚有一个听进去，即便听不懂，必须是有一个人已经听入去啊，就准讲伊还阁听无，才有可能在当耶稣喊他玛利亚的时候，他可以完全一下子就通了。各位兄弟，你知道我在讲什么话不？你哪没有这个心理知识上的准备？耶稣喊10遍玛利亚，也会把它想成这个大概是我的邻居，所以认得我是玛利亚。这个可能是我的远亲，知道我是玛利亚。这可能是小学追过我的，所以知道我是玛利亚。也不会怎么样，都不会去想到是谁。那个已经怎么样死掉的耶稣。各位兄弟，这是一个生命是活跃的一个人，这个是一个心内有做准备的人，伊较有法度伫听到耶稣话一句玛利亚，伊规个人啊啦，就醒啊！各位兄弟，咱会去有什么物件，甲咱的目睭红冚起来？弟兄姐妹，根据我的经验、我的观察，甲我的非官方统计，咱的目睭上容易被遮盖的时候，是咱全然依赖我们的经验的时候。咱干那要相信咱的经验的时阵，咱这很容易会被遮盖眼睛。的圣公你已经看到啊，你还是怎么样？未接纳、未明白、嘛未了解。除非咱有预备好，弟兄姐妹，我现在要讲的是复活。除非我们有预备好，走出平常我们安全的处境，咱安全的一个范围。除非我们有预备好，无挖克咱家己已经习惯的经验。除非我们已经有预备好，去面对家己不熟悉、陌生的情况，不然的话，各位兄弟，咱的性命是未改变的，是全然不会改变。咱看到一个影，生一个啥？啊，生一个囝，我不是要讲这个。好，我们只要看到一个情况是跟咱的经验很类似的时候，咱的马上后面的 SOP 就已经怎么样？全部拢造出来啊！我们是会非常笃定的去做咱因过已经做过的代志的方法，照安尼去思考，照安尼去做。除非各位兄弟，除非咱去调整咱的经验，去想看卖啊，留一个空间，这个情形可能会当
有别个方法去做。这段圣经可能会有别款的解说。我的信仰的传统来到这个时代，可能会有别款无同款的思考来理解。除非咱会当有这款的空间，不然各位兄弟，咱甲玛利亚会离真远。因为无可能，玛利亚会认出这位搁我的耶稣，就是伊的主，伊的拉波尼。你若心内笃定人袂搁我，你怎么会认为那个是耶稣啦？弟兄姐妹，我要跟你们讲一件事情，有没有关系？你们自己去思考。这个关系不是逻辑上的关系，这个关系是我感情上的关系哦。我跟上个礼拜跟松年大学的阿公阿嬷去课外的教学，我去宜兰的传艺中心参观，行路忝嘛，我就坐在旁边，一群阿公阿嬷就围着我讲话。我一直发现阿公阿嬷的背后有一个少年人，一直在看我们讲话，在听我的讲啥，然后一直在看我，一个徛正边，一个搁徛倒边，搁来搁徛正边，一直安尼在看。那我已经注意到了，我就用眼神问他什么事，我眼睛会讲话哦。我用眼神问他，他就靠近向前问我说：“你是不是牧师？”我说：“这个人眼光这么好，因为怎么看我都不像牧师，我就算穿牧师服，看起来也不像牧师，对不对？”我说：“我是。”他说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我说：“哪有人这样问的啦？”那我跟他说：“我叫陈思豪。”然后他就整个人这样松一口气。好，然后就抱住我，他就上来抱住我。我说怎么了？然后他就没有讲话。我看他的眼睛充满泪水，然后就抱住我，然后就走开了。就谢谢我，然后就走开了。然后我大概知道是什么事情，我就跟他说：“你要加油。”他走开以后，我就在那边流眼泪。我们没有讲什么话。我要讲的是，咱若无去改变咱挑战我们的经验，咱若无去行出我们熟悉的环境，咱若无去面对那个陌生的处境，然后愿意去学习看看这些人、这些事、这些代志、这些人，咱唔捌插过，唔捌接触过，咱的思考永远会同款，旧的迄个情形。因为晚上有事，所以我就先跟阿公阿嬷说，吃完饭就跟他们再见。整个路上我都在想这个代志吼，我真的不认为这个事情逻辑上跟我今日要讲的主题有关系。我要讲的是感情上，跟我要讲的主题有关系，就是我忽然间认为讲，各位兄弟，咱唔通想过去挖靠咱的经验，无论是咱对圣经的解说的经验。啊，是咱伫圣徒，咱的基督徒信仰群体里面，咱互动的经验，我们不要依靠这些经验，这些经验水好享受。不过有当时啊，咱要做代志，咱面对无同款的情形时阵，咱互家己有一个空间，有一个空间在我们的生命里面，我们去试试看有没有新的解释，然后去试试看有没有可能有新的做法，有没有可能有不一样的人跟人
待人接物的方法。我也未去操作，我家己也未去找找到，我认为更较好的方法。我要讲的是，我悠然在找，悠然在思考，悠然在找一个较好的，对人较有利益，对上帝较有帮助的回应的方式。什么叫做过活节？各位兄弟，复活节不是我们在庆祝耶稣基督的过活，然后咱开始在等什么会？我们要等什么？要等死啊！不死怎么复活？是不是？好，那啊，耶稣基督已经过活，所以咱来准备来安那，来死嘛，对不？哈，死了咱得当安那过活，得当个开始过咱恩国的日子，是这样子吗？不是死后，然后复活了，然后陈世豪还是这个模样，我的缺点都还在，我的弱点、缺点、我的坏脾气都还在，不是嘞。各位兄弟，咱今日若真心在庆祝、在欢喜耶稣基督的过活，意思是对即马开始，咱得安那？咱得珍惜活咧，每一天赢过前一天，每一天的生命转换无同款，都跟前一天怎么样不一样？是越像耶稣基督所欢喜的款式活过去。你们看我可能这个陈思豪6年前就是这个样子。6年后头发白一点而已，其他还是一样。不过弟兄姐妹，我知道我有改了，我知道我有改变。除了真的较老、体力较衰弱、血压比较高以外，我还是有其他改变的地方。看下这，咱唔通将这个复活节过活节，让它跟我们的生命离那么远。这个不是咱的期盼不是干那末后的复活那样。咱当然各位兄弟，伫这我敢用我对圣经的理解，我会当保证，咱大家末后都复活。不过这不是上重要的代志，上重要的是，现在我们就要开始转化，咱得开始无同款。不过各位兄弟，我要提醒的，如果我们这么在意这个环境必须是熟悉的，是安全的，如果我们那么强调做事情要照着咱原本的经验，如果我们那么害怕去面对我们陌生的人事物，各位兄弟，咱无可能转化，我们会照原来的样子一直活到我们死，然后我们复活了，还是原来的样子。我会认为，各位兄弟，我会认为这是一个最可笑的情形。请咱正兄弟姊妹，咱为即马就开始转换咱的生命，这才是真实在庆祝什么叫做过活节的意义。咱同心来祈祷。